贼，你让你偷羊，不让你偷，不让你偷，看我不打死你！这野孩子怎么回事啊？他是偷羊贼。哦，哈哈，哎哎哎，你小狼崽子，你撒开！哎，啊！ 你给我撒开！小狼崽，我看你真是不想活了。住手！你们也太毒了！这么小的孩子，你们居然下狠手！怪只怪这草原上贼人太多。你看看他，这么点大的孩子，比狼崽子还凶。贵人说的是，这小狼崽子一直在偷我们这边的羊。今年草荒，我们本来剩的牛羊就不多了。他不仅偷。 还带着狼群来咬伤我们的人，他才这么小，倘若做贼，那也是被逼的。别怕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他不懂人语，不怕，你别怕。 好孩子，不怕。我把这只簪子给你们，把它交给我吧。月公主，这个簪子能抵过你们十倍的损失呢，还不赶快收下？多谢贵人，多谢贵人。哎，大伙都散了吧，快散了吧。你，就是楚国的公主。 王后的陪嫁，你是谁？在下秦国公子赢华。原来是公子华，芈月有失恭敬了。哦，没事没事。别怪子华多嘴，公主人兽不分，滥做好人了。公子睁眼看看清楚，这孩子到底是人还是兽？只怕是公子人兽不分吧、嗯。把他带到我帐篷里去。是。是 为了向秦国表示我们的诚意，我们劫了东西，可以还给你们。但是，我儿郎们总不能白跑，辛苦钱总是要给的。别误会啊，我不要珠宝，我只要粮食。本来我打算把那些珠宝和丝绸锦缎送到赵国邯郸去，换些粮食。粮食可不一般呢、啊，要粮食。 去大王恩准，那得看义渠王拿出什么像样的东西来，能让我们大王恩准，给你粮食。如果秦人真心与我交好，我可以答应你们，十年之内，我义渠绝不再与秦国为敌。就这一句，你还想怎样？我义渠人说话算话，绝不反悔。善。哈哈，王后的妹妹呢？ 那个别想啊！那个女人，我要自己留着当王妃。这就是义渠王的不对了。我们专程为他而来，你这样做太不够朋友。哎，算了算了。哎呀，我张仪出担大任，没想到连王后交代我这点差事都没办成，真是惭愧呀、啊。算了，既然你们执意要将楚国的公主留下，那我们方才的交易就一拍两散。 我这就回去，您就只当我没来过。至于今年义渠不足的百姓过不了春天，又或是令王叔求到我们秦王帮他夺回王位，这一切跟我张仪都无关。哎，雍公子，咱们喝了这杯奶茶就告辞了吧。啊。不行，那个女人是我的，我要留下来。老吴、啊，老老老吴，这个事儿你别管。哎，老。 勇公子，咱们不急，我看他们已经动心了。来落落哎呀，永公子，我看我们就啊，三千车换那个女人，五百车已经是极限，没有一千车，本王不换。 漫天要价，就地还钱。如果大王不想换，根本连这个价都不会出。八百车不能再少了，六百车不能再多。岂有此理！六百车都不够我们熬到初夏的，怎么熬不到呢？六百车粮食再宰杀些牛羊，不就熬到了吗？宰杀牛羊，那明年我们吃什么？义渠王与其把精力放在明年的牛羊身上，莫不如把精力放在眼下义渠不足。 男女老幼已经饿空了的肚子上，杀了你！杀了我，今年义渠得死一半人，至少。你以为我们义渠人只能跟你们亲人做交易吗？我什么都没以为，我只是想提醒义渠王，这是眼下成本最低、最划算的生意。如果你眼下跟赵人合作，卖掉你那些抢来的东西，且不说路途遥远，光粮食在路上就要耗掉一半，更何况…… 秦楚联姻，天下皆知。你抢来的那些东西，在书简上都有清单。我看谁敢冒着得罪秦楚两国的危险，收购你那些赃物？那可都是秦王后的嫁妆啊！六百处。 成，哦、六百车就六百车。永公子，大王英明啊！你饿吗？这里有热汤，还有烤饼。慢点吃，别噎着了。 月公主，你们秦国的人来了，要带你回去。哦、啊，我知道了。别怕，他不会伤害你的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姐姐，你可以叫我姐姐。 听说你救了个小狼崽儿，你还真挺像小狼的。啊！你干嘛呀？你吓着它了。你怎么看上它了？它跟我弟弟一样大。我弟弟若是无人照顾，可能也会像它一样。你干嘛？哎，你放下它，放开它。你轻点。 怎么样、哦？他说啊，他很聪明，通晓人的习性，应该是跟人一起长大的，只是这两年才混入狼群当中，跟狼一起生活。只要把他送回人群当中继续教养，他应该可以跟其他孩子一样。少司命保佑，可怜这孩子。既然你这么喜欢他，给他起个名字吧。你说你怎么这么小就有白头发？ 简直像小狼一样，我叫你小狼好不好？